你们看完第8单元职场应酬的影片了吗？欢迎来到词汇森林，让我们一起看看影片里的重要生词。应酬，人与人之间的往来或是私人之间的活动，比如小李十分会应酬，因此他的朋友非常多。陈经理为了谈生意，今晚不得不去参加应酬。相关词有交际、社交、外交、寒暄。大家常说交际应酬。外交是指一个国家在国际关系方面的活动，寒暄是指见面时彼此互相问候生活或气候冷热这类的应酬话。暗示，用间接的方法来表达意思，比如，如果主人一直看手表，也许是暗示客人应该离开了。你们知道暗示的相反词是什么吗？是明示。明示的意思是明白的指示或公开宣布。例如，老板已经明示了公司的目标，并请全体员工配合。跟暗示相关的生词还有提示。提示的意思是点出或指出别人所未想到的，以作为思考的依据。比如，经理已经给小张很多提示了，既暗示又明示，小张还是听不懂经理的意思。骚扰，透过一些行为让人觉得不安。性骚扰，性骚扰是指让对方不能接受的性别歧视，或是有性暗示的，让人觉得不受尊重的话或行为。比如，经由性别平等的教育，希望能减少性骚扰事件发生。比性骚扰的程度更严重的是性侵害。言语骚扰是说话骚扰的意思。吃豆腐，吃豆腐的意思是用不正确的方法从别人那里得到额外的好处，常用来指用说话的内容或动作对不同性别的人开玩笑。比如，李经理总是爱吃女员工豆腐，所以女员工们都不愿意跟他相处。跟吃豆腐相似的生词有占便宜，也可以写占便宜。那么吃豆腐和占便宜有什么不同呢？它们的意思都是用不正确的方法得到额外的好处，可是占便宜并没有对不同性别的人开玩笑的意思。权益是指人民依照法律可以拥有的利益，比如请特休假是劳工的权益，如果老板不让员工请就犯法了。相似词是权利，相关词有权利、义务。权力是可以影响或控制事情的力量，比如这家公司是王先生一个人的，只有他有权利做决定，别人管不了。义务的意思是依照法律或合约的规定一定要做的行为，例如交税是国民的义务。威胁，以权势利益强迫，比如他从来不管别人的威胁，始终坚持自己的原则。相似词有要挟、恐吓。要挟的意思是利用对方的弱点而强迫别人服从，例如他或许是受到对方的要挟而不敢说实话。恐吓的意思是以威胁的话或行动吓人，比如他决定不接受坏人的恐吓，坚持向警察报案。利诱的意思是以利益吸引他人，例如
在高薪的利诱下，小陈决定离开原本的公司，去竞争对手的公司上班。定期，隔一定的时间或日期，比如定期健康检查是现代人应有的观念。相似词有定时，相关词有定量。定量的意思是规定一定的数量，例如吃饭要定时定量，不要吃太多，也不要吃太少。定期的相关词还有定期存款，意思是存款人与金融单位定好存款期限，到期才能把存款提出来，利息比一般存款高的一种存款方式。要是每个月存入的钱数量相同，可以说定额存款。比如，他决定将这笔钱以定期存款的方式存入银行，而随时可以把存款提出来的，则称为活期存款。合群，与人相处得很好，喜欢与人合作。比如，小张又聪明又合群，刚进公司不久就交到很多朋友，同事们都很喜欢跟他一起工作。你们知道合群的相反词是什么吗？是孤僻。孤僻的意思是个性孤独奇怪。例如，他以前非常孤僻，经过心理治疗后，现在已经好多了。吐苦水，向人说自己内心的痛苦和不愉快。比如，他最近心情不好，常常对人吐苦水，抱怨社会的不公平，大家都怕碰到他。相似词有发牢骚。是不是更懂这些生词的意思了呢？我们下次见。